欢迎回到小玩车哦，今天来看这台86，这台86到底有什么问题呢？车子明明就这么新，又是日系车，跑来找我干嘛呢？其实是异音的问题哦。我知道，别生气，各位别生气。我知道我已经推脱掉很多的异音项目，说不做了哈。流氓，我不是流氓，流氓。但没办法，这个车主呢是我的老客户，实在推不掉啦。那当然，他还有一些其他问题，就顺道帮他解决异音的问题哦。那车主跟我们说，他在行驶的途中底盘会有异音啊，底盘异音跟我内装有什么关系？当然没有关系嘛。但是他说是在椅子的正下方那里，地毯底下所以我们怀疑有可能搞不好就是有个硬币呢，就是前后跑来跑去，会有小钢珠。那当然没有拆不知道嘛，所以我们把椅子拆下来，把地毯掀起来，看看底下到底有没有东西哦。还有另外一个异音是非常确定的问题哦，就是我们车子会加装行车记录器嘛，放在中间。那行车记录器也是需要拉电线的，所以会走在顶棚上面，这样走过来，走到 A 柱下来，再接到保险丝或中控其他地方去接电嘛。那在顶棚上面走这边其实就非常容易有异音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电线它很长的一条，从这里走到这边。那我们在行驶的时候，它会这样上下跳。那顶棚跟上面的钣金哦，其实缝隙没有很大，大概就这么高吧。那电线呢，它比较硬嘛，它在里头不可能就让平趴着嘛，所以有的地方可能会比较拱一点，它就会敲击到钣金，所以车子在有颠簸的时候上下，或者是微幅的震动，它就刚刚好碰到钣金哦。解决方式其实也非常容易，只需要在电线上面加一层麂皮给放着，然后它就不会去撞击到上面的钣金了。所以我们这次的解决方式呢，是把顶棚这个地方拉开来一点点。车主说顶棚这一个顶棚还蛮软的，手是可以伸进去的，所以我们就直接剪一个长形的麂皮，大概这么大小，直接放在那个电线上面啊，这样子那个异音的问题就解决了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处理吧，先把椅子给拆下来。现在椅子已经拆掉了，然后迎宾踏板、饰板也拆掉，接下来就是我们打开地毯啦，看底下到底有什么鬼东西哟。这有一点紧哦，这地毯。靠北是钱哦，有30块耶！妈，我有钱了！哈哈哈哈哈！想玩车又可以多活一天了。那罪魁祸首呢，应该就是他们3个啦。我看看还有什么东西。好多哦。打火机，还可以点呢，在底下有点危险。还有什么嘞？这个好像是那个什么隐形眼镜的那个上面的那个盖子。好了，反正小的事就对了。看还有什么好东西？我需要钱。10，是10块。还有吗？电线。这个是座椅的电线。不过话说，这底盘底下有那么点脏，这个是钱吗？在这里没错啊，5块钱。还有，在这里。哎呀，这个粘的有点紧。靠呀，这个好紧哦，这个肯定是大的。50块。还有吗？这个是吗？不是，这个是橡胶的盖子。看来是没有了。车主的私房钱都被我收刮完了。感谢车主哦，又可以让想玩车再多活2天了。有这些东西。好了，那看来问题已经解决了。那接下来就是把电线，然后跟椅子装回去，然后顺便帮它这吸一吸啦，实在太脏了，有点看不下去了。里面看起来好像有像这个不知道昆虫的便便吗？反正都顺便清一清，这样子呢，困扰车主已久的问题哦，就算解决了。就是这些钱币在底下装回去，联络车主来牵车吧。